大家好，我是卢卡。这期视频我们来关注体操女王西蒙·拜尔斯。Don't blink. 巴黎奥运会正在火热进行，已经27岁的拜尔斯依然状态火热。这位1.42米的黑人女孩有着恐怖的实力，甩开其他顶尖选手一大截。她从一出道就成为金牌收集者，还拥有5个以她的名字命名的高难度动作。我们很容易将这样的成就简单的用天赋来总结，但是拜尔斯的辉煌之路也充满血和泪。她的童年有多悲惨？她怎样面对性侵的经历？嗑药风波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何在东京奥运会退赛？又如何战胜心魔，重新走上巅峰？西蒙·拜尔斯1997年出生于美国俄亥俄州，但是他的亲生父母酗酒嗑药，根本不顾孩子死活。而且这对夫妻还生了4个孩子，他们总是穿着破旧的衣服，经常吃不饱。拜尔斯后来说自己不喜欢猫，原因竟然是他的生母总是会给附近的流浪猫喂食，却不会给他和其他3个孩子准备食物。从3岁开始，他就在不同的寄养家庭辗转。拜尔斯说，那时候我还很小，但我依然记得被无视、被推三阻四的对待是什么感觉。直到6岁，他和妹妹被外祖父母收养，他才开始有了稳定的生活。他的另外2个哥哥则被姑姑收养。在感受到父母般的关爱和家庭的温暖之后，拜尔斯开始称呼外祖父母为爸爸妈妈。 And you realize that you would do anything for these children, and that you will die for these children. And when that feeling comes, that's when you know you're truly a mother. 这也是拜尔斯人生的转折点。没有外祖父母的收养，他的体操天赋很可能会被埋没一生。I wouldn't be where I am unless that turning point happened. I would still be Simone Biles, probably not Simone Biles that everybody else knows, the world knows. But I also believe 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reason, and I'm forever grateful for that because I definitely got a second shot at life. 拜尔斯6岁时跟着幼儿园到贝农体操中心参观，在参观时模仿了体操动作。当时的教练艾米·鲍曼发现了他的天赋，写信给拜尔斯的父母，鼓励他们让拜尔斯参加训练。从此，拜尔斯开始了体操生涯，同时他也发现了自己的热爱。他没有缺席过1天训练，就算生病也坚持到体育馆练习。2011年，年仅14岁的拜尔斯开始崭露头角。之后，在教练的建议下，他从公立学校转为家庭教育，这样他每周的训练时间可以从原来的20小时增加到32小时。自从全职进行体操训练之后，拜尔斯的成绩也突飞猛进。2012年，15岁的他入选美国青年队，2013年就转入成年组。从此，拜尔斯开始在国际体操赛场大杀四方。2013年世锦赛获得2金1银1铜，2014年世锦赛拜尔斯斩获4金1银，2015年世锦赛4金1铜，2016年的里约奥运会他获得了4金1铜。女子体操就这样进入了拜尔斯时代。在他之前，女子体操是公主风；在他之后，则增加了瓦坎达的女战士风。看到拜尔斯，让我想起网球界的威廉姆斯姐妹，同样的苦出身，同样的超强天赋，同样的充满力量，同样获得了难以超越的成就，同样的也把他们所在的运动提高到了新的高度。当然，他们的成长之路也一样少不了受伤和争议。2016年，印第安纳波利斯星报披露了美国体操协会对队医纳萨尔性侵指控的不当处理，以及美国前体操运动员丹霍兰德被纳萨尔性侵的受害经历。报道很快引起强烈反响，世人也才知道这位曾经被誉为美国体操界最好的医生，体操界的金童，原来是个狼医。随后，越来越多的女性站出来揭发纳萨尔的罪行。拜尔斯才意识到自己也是性侵的受害者。他在美国知名教练卡洛里夫妇的体育馆训练期间，也多次被纳萨尔性侵。可是当时由于年纪小，缺乏相应的性教育，
他并没有意识到这位经常给他们治疗的医生实际上是个禽兽。这位队医直到2016年都还和他朝夕相处，甚至一同出席了里约奥运会。Nobody ever told us what like sexual abuse was, so we didn't really feel like we were going through it or we were victims. A lot of us didn't go to school, we were homeschooled, so it's not like we had people to talk about it with. 卡洛里夫妇虽然培养出很多知名运动员，但他们的训练方法严格、粗暴、死板。也有运动员向媒体表示，经常在训练中受到卡洛里夫妇的殴打，而且就算是拜尔斯这样的天才，也逃不过他们的粗暴对待。里约奥运会获得了4枚金牌，只有平衡木决赛失误获得铜牌。他非但没有得到教练的祝福与安慰，还遭到了一通谩骂。I like to have fun doing gymnastics, and after I went to camp, that was not fun. And then I realized, how else do you go to the Olympics or do anything in your gymnastics if you don't go through the ranch? But I feel like as soon as you tell somebody good job, they stop working as hard. So I get it. Yeah, it's kind of a mind. 可是，无论是队医的性侵，还是卡洛里夫妇的暴力训练，美国体操协会都置之不理。拜尔斯经历了一段时间的逃避和痛苦之后，决定公开自己也曾受到纳萨尔性侵的事实。他的推特发布后不久，卡洛里夫妇的训练馆就被关闭了。美国体操协会也宣布结束与卡洛里夫妇的合作，这也令拜尔斯意识到了自己的影响力。And I feel like it's still not easy to talk about, but I realize it's helped a lot of women, kids, to just come out with your stories, because I feel like it was very empowering, and now people talk about it more. It's not so hidden. 2016年12月，美国联邦调查局在纳萨尔家中搜查时，找到了3.7万份儿童色情图片和一段他性侵儿童的视频。纳萨尔被当场拘捕。媒体报道，纳萨尔在20多年的时间里，以治疗为幌子，先后性侵了265名女性，还包括许多未成年人。另外，调查人员在处理该案时存在严重失职，不仅屡次拖延办案，还向司法部撒谎，以掩盖他们工作中的失误。这使纳萨尔的罪行在被举报后仍然持续数月，直接导致至少40名女性遭到侵害。在听证会上，拜尔斯指责整个体育系统渎职， FBI 调查不力。他说，我责怪纳萨尔，也责怪整个体育系统， FBI 也难辞其咎，是他们助长了纳萨尔的罪行。2018年1月，拉里·纳萨尔因为多项性侵罪名被判监禁40到175年，将牢底坐穿。2021年12月，遭到纳萨尔性侵的数百名女性与美国体操协会达成和解，他们会获得3.8亿美元的赔偿。因为疫情，东京奥运会推迟1年举行，而且比赛现场也没有观众，这让拜尔斯的父母不能随他征战东京。由于在里约奥运会的好成绩，拜尔斯备受期待，甚至不少人期待他拿下女子体操所有的金牌。在跳马比赛中，拜尔斯无法完成自己的预定动作，然后令所有人惊掉下巴的是，他决定退出比赛。I had no idea what I was about to do, but I knew I wasn't about to do a 2.5 because I could just feel it in my body. I didn't know how to pull a twist. So I was just running and blocking and praying. But I really don't know how many twists I did. I didn't know what I was going to land on. I had no idea where I was. 随后他表示自己心理健康出了问题，无法继续比赛，而且之前困扰过他的 twisties 又来了。空中失感是指体操运动员在运动过程中突然失去方向感，大脑无法精准地控制身体，甚至连最基本的动作都无法完成的状态。拜尔斯之前也经历过 twisties， 以他的经验来说，需要1到2周的时间才会过去。他的退赛引发了轩然大波，众多媒体网友指责他不负责任，不顾团队和国家荣誉。很多人把他对心理健康的关注等同于软弱。I say put mental health first, because if you don't, then you're not going to enjoy your sport and you're not going to succeed as much as you want to. So it's okay sometimes to even sit out the big competitions to focus on yourself, because it shows how strong of a competitor and person that you really are. 他的教练和家人支持他退赛的行为，他们认为过大的压力、性侵的影响以及姑姑的去世引发了拜尔斯的心理问题，令他失去了竞技状态。I've done gymnastics on broken ribs,
my 2 broken big toes, or shattered, because they're not just broken, they're shattered in pieces. Kidney stones, I've been through sexual abuse, I came back to the sport. Like, there are so many barriers that I've gotten past. And so to say I just had a bad turn and quit, like, if you look at all of those, you could see I'm not a quitter, I'm a fighter. 不过他最后还是参加了平衡木的决赛，获得1枚铜牌。拜尔斯的退赛也引发了人们对运动员身心健康的关注，以及集体荣誉和运动员健康该如何选择的讨论。一直以来，我们都被教育要为集体、为国家荣誉而战，媒体也重点宣传带伤比赛、个人奉献的案例。可是，这种价值观真的是对的吗？为1块金牌、1个冠军，真的要牺牲一个运动员的健康，甚至是导致运动员致残致死都在所不惜吗？这是奥运精神、体育精神所倡导的吗？不仅仅是运动员，作为普通人，我们敢不敢把自己的身心健康放在第一位？敢不敢放弃？敢不敢让自己休息？敢不敢在遭受压迫的时候勇敢地拒绝？2022年7月，西蒙·拜尔斯被评选为当年总统自由勋章的获得者。白宫表示，这一荣誉不仅因为他在体育上的卓越成就，还因为他对运动员心理健康和安全、寄养儿童以及性侵受害者的倡导。当然，也有不少人质疑拜尔斯用药，说东京海关拒绝 ADHD 药物入境，导致拜尔斯状态不在，他才退赛。ADHD 注意缺陷多动障碍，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多动症，服药可以帮助患者提升注意力，减少多动和冲动行为。美国疾病预防中心统计显示，美国大约有 11% 的儿童青少年， 2.5% 的成年人患有多动症。比尔盖茨、迈克尔乔丹、爱因斯坦、威尔史密斯等都是多动症患者。拜尔斯从小就开始服药，他表示2017年以后就不再服用了。东京也并没有拒绝药物入境，国际奥委会、反兴奋剂组织、美国体操协会也纷纷表示拜尔斯拥有用药许可。其实还有一个很简单的分辨方法，体操在美国是非常受欢迎和竞争激烈的运动，有许多运动员都在盯着他，想要击败他。如果拜尔斯真的是靠药物取得好成绩，不要说其他国家，美国自己的运动员早就把他拉下神坛了。东京奥运会之后很长一段时间，拜尔斯都陷入了抑郁，他选择休息并接受心理治疗。2023年4月，他和男友橄榄球球员乔纳森·欧文斯结婚。值得一提的是，他们是在疫情期间在 ins 上认识的，而且乔纳森之前完全不知道拜尔斯是谁，看到他有那么多粉丝，觉得他应该挺强的。两个人也算是网恋修成正果。本来打算在东京奥运会之后退役，但是经历了心理问题、退赛风波之后，拜尔斯也有些犹豫。但是在家人和队友的鼓励下，他决定再战巴黎。27岁，他也成为了美国体操队72年来年龄最大的选手。拜尔斯在巴黎奥运会的强势回归，也说明他战胜了心魔，走出了东京奥运会的阴影。27岁还保持如此高的竞技状态，我们不禁期待4年后的洛杉矶还有没有可能再次见到他。每次看到拜尔斯出场，我都很喜欢他标志性的笑容，充满感染力。这位身高只有1.42米的黑人女孩，却拥有着3米的自信。看过了她的故事之后，我发现除了天赋，她也是一个普通人。她会犯错，会害怕，会逃避，会受伤，也会勇敢地面对。赛场之外，我更关注生活里的拜尔斯，看他如何面对恐惧，面对挫折，面对压力，面对非议。因为这些问题也是我们自己会遇到的。视频的最后，把一段拜尔斯的话送给大家，祝愿你们都找到心中的热爱，找到让你闪耀的光。下期见。One of my main goals is to be an advocate and have kids really believe in themselves, no matter if it's inside of sports, outside of sports. It doesn't matter what you look like, where you come from, what religion, ethnicity you are. It's finding that light inside of you and letting you shine.